当一只被遗弃的雪豹幼崽变得越来越孤独时，动物园管理员想出了一个给它所需关爱的计划。两只善良又兴奋的小狗救了这只孤独的幼豹。多年后，这只已经长大的雪豹做出了令人难以置信的举动。 11岁的莲花深受密歇根州宾得公园动物园所有认识它的动物管理员的喜爱。这只美丽的雪豹即将迎来它的第一只幼崽，每个人都欣喜若狂。宾得公园的工作人员都非常清楚雪豹幼崽的重要性，因为他们多年来一直与各种保护项目并肩工作，努力帮助增加雪豹的数量。 野生雪豹仅存3500到7000只，这是每个人在准备莲花分娩时都会想到的事实。在不远的将来，雪豹很有可能在野外灭绝。在像宾得公园这样的动物园里，如果雪豹真的灭绝了，我们希望能够发挥作用，将它们重新放归自然栖息地。尽管莲花并不知道它的孩子是一个更大、更重要的拯救物种计划的一部分。 宾得公园动物园最近通过慷慨捐赠扩建了雪豹展区，新的展区比以前的围栏大4倍，而莲花的孩子将是第一只参与其中的幼豹。展览表明了宾得公园对保护工作的重视，所有成年雪豹都非常喜欢他们的新围栏，工作人员和游客都迫不及待地想看到小雪豹跑来跑去。当莲花生下一只小雌性幼崽时， 动物园的工作人员希望这对母女能够建立起亲密的关系，他们与幼崽的关系会变得非常亲密。对于保护工作来说，动物园饲养员不对幼崽进行不必要的干预是非常重要的，这样幼崽就不会对人类留下印记。尽管雪豹是在圈养环境中出生的，但也许有一天它也会获得自由，因此他们需要让它发展出每一种捕食本能。 它自然会在荒野中茁壮成长。要做到这一点，它需要在没有人类干扰的情况下与其他雪豹交流。大家都在观察，等待莲花与它的宝宝互动。但新妈妈表现出的母性本能缺失令人担忧。动物园管理员尽可能地等待着，希望莲花突然意识到它现在有一个孩子需要照顾。 然而，几个小时后，莲花显然不会像大家希望的那样成为母亲。这只刚出生的雪豹被忽视了。现在，动物园管理员需要做出一个重大的选择。如果雪豹继续和它的母亲在一起，它将得不到所需的照顾；如果它由饲养员抚养，就有可能对人类留下印记。这意味着它永远不能被放归野外。最终，大家决定， 小猫的生存才是最重要的考虑因素，因此他们在这只小猫刚出生2小时时就将它从莲花身边带走了。现在，他们必须严格执行每隔4小时用奶瓶喂养幼崽的程序，同时尽量减少与幼崽的人际交往。小猫被安置在动物医院内动物园育儿室的围栏中。 人们给这只小猫咪准备了一个雪豹毛绒玩具，让它在睡觉时抱着，希望这种与母亲相似的感觉能给它带来一些安慰。不过，大家都知道，这并不能取代莲花，而且幼猫错过的社交活动也是动物园工作人员非常担心的问题。为了尽量减少雪豹与人类的接触， 只有经过严格训练的工作人员才能与它同处一室，但他们的工作非常困难。他们被禁止拥抱雪豹，不能长时间注视雪豹的眼睛，也不能在雪豹发出撕心裂肺的哭声时抱住它。当动物园管理员花时间考虑如何处理这只小幼豹时，动物园不想浪费这个唤起人们关注雪豹困境的机会。 他们在网站上开设了一个捐款页面，游客可以通过捐款为新成员的名字投票，获得捐款最多的名字就是动物园将采用的名字。人们可以在莉莉、香缇、贾拉拉、拉什米和巴德拉之间做出选择，最后香缇获得了最多的捐款，小雪豹的名字就这样诞生了。几周过去了，人们尽一切努力确保香缇得到良好的照顾， 同时还能独立成长。此时，它被放归野外的可能性很小，但重要的是它不能与人类有太多接触。
如果它开始依赖人类，那么它就很难在新维兰里与其他雪豹混在一起，这也有可能导致它以后找不到配偶，生不出自己的幼崽。雪豹家族的命运取决于箱体能否尽可能地保持独立。七周大时， 动物园的工作人员清楚地意识到，箱体错过了生命中重要的一部分，它没有人与之交流，表现出孤独的迹象。它还太小，不能和其他雪豹一起进入围栏，尤其是因为它的父母都在那里，而且莲花已经拒绝了它。如果工作人员试图在它还这么小的时候就把它放回围栏，可能会造成问题。 没有了重要的社交互动，箱体就会向它的人类访客寻求关爱，但它不是宠物，而且工作人员接受过不与它接触的训练。不管它如何祈求关注，不幸的是，这意味着这只可怜的雪豹并没有过上最充实的生活。工作人员需要尽快为这只小猫找到一位代理母亲，把箱体交给另一只雌性雪豹是不可能的。 因为它已经不再是一个小宝宝了，而是任何其他雌性雪豹都会视为竞争对手的幼猫。但是，没有人能为这只孤独的幼豹想出别的办法。动物园管理员们开始研究世界上其他动物园在类似情况下的做法，希望能从中得到一些启发。这时，一个奇怪的选择开始出现。虽然宾得公园动物园从未尝试过这种方法， 但大家都认为是一事也无妨。第二天，宾得公园的一位动物管理员联系了当地的一个动物救助组织，向他们解释了箱体的情况，以及他们打算如何帮助这只孤独的雪豹过上更好的生活。这家致力于为人类和动物谋福利的庇护所非常愿意提供一切可能的帮助。他们告诉动物园管理员， 他们有一个完美的配对，大家都很兴奋，觉得这个不那么普通的计划可能会成功。当天下午，动物园管理员和动物救助站的工作人员都围了过来，迫切希望看到他们的计划付诸实施。箱体现在已经被转移到了自己的室外围栏里，在那里它可以跑来跑去，但是这只可怜的雪豹一直很孤独，没有人和它一起玩耍。 他总是蜷缩在一个角落里。这时，一位负责照顾箱体的动物园管理员走进围栏，手里提着一个大箱子。他把箱子放在地上，掀开盖子，然后走开了。笼子里跳出两只嬉戏的全狮犬混血小狗，箱体仍然蜷缩在角落里，小心翼翼地看着这两只兴奋的小狗。除了妈妈，他从未见过其他动物， 而且他对妈妈的印象可能也不是很好，这意味着他对突然闯入他私人空间的这些跳跃的东西完全懵了。动物园管理员离开了箱体的围栏，但仍留在附近以防不测。但是这两只狗和一只雪豹在一起做什么呢？在研究如何帮助箱体适应社会生活时，许多动物管理员不断发现一种方法， 那就是让孤独的大型猫科动物与小狗一起成长。虽然宾得公园动物园从未尝试过这种方法，但他们曾与许多其他动物园交流过，听到的都是小狗帮助孤独的幼崽过上幸福生活的正面故事。通常情况下，幼猫善于交际，性格活泼好动，能帮助它们走出阴影，而且它们没有捕食的本能。 这对还没有自卫能力的幼猫来说很安全。当动物园管理员联系动物救助站时，他们被告知这两只全狮犬混血小狗是这一窝小狗中仅存的两只。收容所的工作人员解释说，这两只狗的母亲在抚养所有幼崽方面做得非常出色，是他们一段时间以来见过的最好的母亲之一。但现在狗狗们已经到了可以独立的年龄。 动物园认为，母狗在抚养幼崽方面的出色表现可以拯救箱体。宾得公园尝试用小狗来抚养箱体这一奇怪但却越来越流行的方法不会有任何损失。现在大家都在观望，祈祷雪豹不会再次被拒绝。如果这个方法行不通，就没有B计划。动物园管理员也不知道该怎么办，小狗们紧紧地挨在一起， 决定去向箱体介绍自己。
小猫仍然紧紧地蜷缩在角落里，到现在为止，它只知道短暂的人际交往。而现在，它却要面对两只精力充沛的小狗向它走来，感觉到小猫受到了惊吓。小狗们放慢了靠近的速度，并保持着一定的距离。 几分钟后，两只小狗都躺在了香缇能看到的地板上，大家都希望这只孤独的小猫能走到小狗们身边，但它似乎害怕的不敢动弹。小狗们仍然待在原地，似乎它们明白雪豹幼崽需要按照自己的节奏接受介绍。当香缇慢慢的从紧紧蜷成的一团中挣脱出来时，在场的每个人都屏住了呼吸。它是否会走到幼崽们身边？ 并最终拥有自己急需的朋友呢？小心翼翼的小熊慢慢地站了起来，走到两只小狗还躺在草地上的地方，它定定地在两只小狗的脸上嗅了嗅，小狗们开始兴奋地摇尾巴，这让香缇惊喜地跳了起来，这让在一旁观看的每个人都露出了笑容。虽然介绍工作花了点时间，但目前看来进展顺利。既然香缇鼓起了勇气。 这只雪豹幼崽似乎也变得更加自信了，从惊讶中缓过神来后，它又走进小狗，开始嗅闻它们的小身体。小狗们显然被它们的新玩伴弄得很兴奋，但还是乖乖地让小猫自己探索。然后，香缇做了一件让所有人都大吃一惊的事情，它似乎是在向小狗们表示认可。在其中一只小狗的头上舔了一大口，小狗们跳了起来。 开始在围栏里跑来跑去，令所有人惊讶的是，香缇在后面紧追不舍。在经历了数周的极少接触和社交之后，小熊现在有了朋友，大家都掩饰不住内心的喜悦。围观者们爆发出一阵小小的欢呼声。香缇在新朋友身后飞奔，然后迅速改变方向，让小狗们追赶它。就这样，这只雪豹将在两只小狗的陪伴下长大成人。 为了向动物园为香缇命名而开展的筹款活动致敬，动物园管理员决定给这两只九周大的小狗取名为莉莉和巴德拉。这只是新三人组许多冒险的开始。动物园决定让这两只小狗陪伴香缇度过整个青春期，直到它三岁左右。仅用了几天时间，三只小狗就结下了深厚的感情。 到目前为止，小狗们一直生活在一起，但欢迎第三个被收养的兄弟姐妹加入也不成问题。莉莉和巴德拉很快就和香缇成为了好朋友，并为香缇提供了亲生母亲无法提供的爱、温暖和陪伴。虽然香缍和小狗的年龄只相差两周，但莉莉和巴德拉立即意识到，他们对这只幼崽负有一定的责任。 莉莉和巴德拉有一位慈爱的母亲，而香缇却没有。现在他们的责任就是为这只曾经孤独的小猫提供它所需要的爱。三只小猫在一起玩了好几个小时，很少离开对方。不到处跑的时候，他们会花时间互相梳理毛发，然后蜷缩在一起睡觉。香缇几乎总是被夹在莉莉和巴德拉中间，他们在幼崽周围形成了一个保护层。 很明显，幼崽是雪豹遇到的最好的事情，但没有人能预见到幼崽多年后会产生怎样不可思议的影响。接下来的几年里，香缇、莉莉和巴德拉不仅是好朋友，还是好姐妹。随着时间的推移，豹子的体型比全狮混血犬还要大，但这三个不可能成为朋友的小家伙依然亲密无间。 现在，香缇和其他雪豹相处了一段时间，但总是回到姐妹俩身边。但很明显，不久之后，她就该和其他雪豹永久地生活在一起了。即使这意味着要和莉莉和巴德拉说再见，被妈妈拒绝后的这些年里，香缇变得越来越自信。宾得公园的动物管理员们毫不怀疑莉莉和巴德拉拯救了雪豹的生命。 他们的爱让香缇感到自己被需要、被关心，也让她具备了与其他雪豹一起生活的社交能力。这两只狗就像动物园里的其他动物一样，成为了动物园的一部分。最初将它们介绍给香缇的动物园管理员，不忍心看着它们在工作结束后离开，决定收养它们。这样，他们就不会分开。
还可以继续参观动物园。然而，香缇却有一个全新的生活在等着她。作为雪豹保护和繁殖计划的一部分，我们决定让香缇搬到俄亥俄州的阿坎动物园，她可以重新开始，并有希望生下自己的幼崽。虽然她在莉莉和巴德拉身上找到了两个母亲，但没有人知道在经历了如此艰难的最初几周后，她将如何适应母亲的角色。她也有可能会拒绝任何幼崽。香缇在阿坎动物园快乐地生活了三年，每个人都对她的表现感到满意。然后有一天，她给大家带来了一个惊喜，香缇怀上了第一胎，知道了她的背景。当她生下两只幼崽时，动物园管理员们自然很着急。然而，香缇却很自然地接受了母亲的角色，就像两只全师犬照顾她一样照顾她的孩子们。很明显，莉莉和巴德拉对她的影响非常大。两年后，香缇又产下了一窝两只幼崽，她再次证明了自己是一位出色的母亲，就像大家所希望的那样。这对阿坎动物园和全世界的雪豹保护工作来说都是个好消息。不过，香缇并没有给大家带来惊喜。在上一胎的两年后，香缇再次怀孕，这一次她为阿坎动物园带来了第一胎，她生下了三胞胎。这在动物园里还是头一遭。香缇不可思议的故事和三胞胎的出生吸引了更多的游客前来动物园，同时也提高了人们对野生雪豹困境的关注。从三胞胎出生的那一刻起，香缇就再一次融入了母亲的角色。阿坎动物园决定为三胞胎举办一次命名比赛，就像宾得公园为香缇所做的那样。当他们长大成人后，香缇和她的幼崽加入了阿坎动物园的主围栏，作为繁殖和保护计划的一部分。幼崽的父亲被转移到了另一家动物园。和野生雪豹一样，雄性雪豹不参与幼崽的养育。虽然野生雪豹的数量在不断减少，但通过宾得公园动物园和阿坎动物园等地的保护工作，该物种仍有机会避免灭绝。毫无疑问，三胞胎为阿坎动物园带来了可爱的元素，但他们也提醒我们，继续努力保护这些神奇动物的自然栖息地是多么重要。由于香缇出色的母爱，动物园开始注意到越来越多的人开始关注雪豹的保护工作。许多游客经常询问有关捐款和拯救美丽的大型猫科动物的活动。在命运的转折中，香缇的前一胎孩子拉吉来到了宾得公园动物园生活，继续他母亲的保护和繁殖事业。大家都为这只曾经被遗弃、孤独无助的雪豹能够顺利产下三胎而感到无比自豪。没有人怀疑过，如果没有莉莉和巴德拉多年前对香缇的拯救，雪豹幼崽对保护工作产生的巨大影响是不可能实现的。